小麦田全都毁了，真的是惨不忍睹啊！虽然并不丢脸，可是我实在开不了口，请人家分一些食物给我。那你说该怎么办才好？我们家里已经快没有食物了。我告诉你，我可不想饿死。我看干脆把那2个孩子带去森林里。不准你胡说八道！我绝不可能做出那种事情来的。我是开玩笑的，可是我跟你在一起已经过了1年的时间了，艾吉尔跟葛雷蒂他们2个却对我一点都不亲近，我已经快要受不了了呀！哎呀，反正食物的事我会尽量想办法的，不准你再说出那种莫名其妙的事，听到没有？妈妈，我们要去哪里啊？我要带你们2个去采野草莓，你们也应该帮家里一点忙了。我走不动了。妈妈，休息一下再走嘛。这拿你们没办法，不然我到更远的地方再找找看。你们在这里等我，不要乱跑。知道了，妈妈。昨天晚上说的话原来是真的。是月亮，不用担心，葛雷蒂，你看，有了，路上亮晶晶的耶。因为我怕真的被新妈妈丢掉，所以来的时候我把院子捡来的石头慢慢的丢在地上。爸爸在等我们，快走吧。真是太顺利了。我们回来了。好烫啊，烫死我了呀！哎呀，你们2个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你们到底跑到哪里去了？害我在家里担心的要命。你们采的野草莓在哪里？因为我们急着回家，所以……妈妈，对不起。没用的东西，罚你们2个今天晚上不准吃晚饭。那爸爸呢？你们的爸爸暂时不会回来。他去很远的地方找朋友，看他们能不能分一点麦子给我们。所以家里头现在暂时只剩我跟你们。你们要睡到什么时候？快，今天给我多采一些野草莓，补昨天没有采到的份。可是最近一直都干旱，根本找不到野草莓啊。那是你们找的方法不对，走森林里的小路就找得到了。我今天特别给你们做了午餐的面包，要摘满1篮才准你们回来。快，别在那边慢吞吞的。葛雷蒂，哥哥，艾吉尔，你还慢吞吞的在那边干什么？是，给我走快一点。你们2个去那边，我在这边找，要多摘一点，摘到把篮子装满才行。是的，妈妈。我们今天被新妈妈带到比昨天还要远的地方了。哥哥，你今天没有带做记号的东西出来吧？你放心，我用这个代替小石头一边丢一边来的。来，现在面包没有了，接下来你看啊，只要把面包捡起来，边走边吃就可以回家了。哇，哥哥，你好聪明哦！好了，走吧。不能吃啊！难道说，哥哥，可恶！全都没了，没有了，怎么办呢？没有记号，我们就不能回家了。趁太阳还没下山，快点离开这里。
我已经走不动了。我也一样。我们迷路了。我肚子好饿哦。而且我觉得突然变得好冷啊！糟糕，下雨了。你说什么？孩子他们两个说要出去玩，可是却一直都没有回来。哎呀，我真是担心的不得了啊！你这个女人，该不会是你？哎呀，对不起，我真的是做梦也没有想到你可以弄到食物回来。艾希尔，小莱蒂！哥哥，救命啊！抓住我！小雷弟，快起来，我们没死。可是这里是哪里啊？哥哥，你看，哇，那只鸟怎么那么漂亮？我第一次看到那种鸟哎。那该不会是什么人养的鸟吧？那一定有人住在这附近哦。好像在叫我们过去哎。它停在那边哎。哇！怎么有这么可爱的房子啊？哇，好香啊！哥哥，这个难道是？是真的，是糖果做的房子。柱子是糖果，用核桃修边，墙壁是海绵蛋糕哎。这个味道也好香哦，是刚刚烤好的饼干。你看，有巧克力，也有草莓哎，好像很好吃的样子。应该没有人在吧？都没有人。我们只吃一点点吧。是啊。你就吃一点点吧。来，好吃，这个也好好吃。哇，真是太好吃了！你直接咬啊！你还不是？你看你两手拿的都是吃的。对呀，我也要直接咬。是谁？是什么人在咬我的房子？对不起啊，因为我们肚子实在太饿了。没关系，用不着这么客气。我这个家呀，已经有好几年都没有人来过了。来来，快点进来吧，里头还有好多好吃的东西哦。他好像没在生气。哇，这么多啊！哥哥，你看，有肉哎！哇，好多稀奇的水果，还有面包跟牛奶。我第一次看到这么好吃的东西。来，快点吃吧，不要客气。好，我要开动了。我要开动了。好吃，好吃哦！老伯伯，谢谢你哦。为了谢谢你，需要我们帮什么忙尽管说。是吗？如果有你们帮忙，我就轻松多了。因为我老了，眼睛也看不太清楚。你们两个今天晚上就住在这里，
到了明天，我会再煮更多好吃的东西。那个是带我们到这里的鸟哎。哎呀，哪一种料理方法做起来最好吃啊？念给我听听。哦，是吗？我已经有好几年没有吃到小孩子的肉了，我实在太高兴了，辛苦你啦。他是巫婆，被你看到了。格雷蒂，快起来啊！起来啊！哥哥，我们快逃！那个老婆婆其实是个巫婆。不行，窗户打不开呀！你们两个一个也别想逃！什么？这是什么？格雷蒂，不要跑！我的美味大餐，快逃啊！快别跑！哎呀！不要跑！我闻到他们的味道了，再躲也没用啊！你们逃不掉的。格雷蒂，你去那边。来啊！我在这里，我在这里。格雷蒂！我抓到你了，奇怪，怎么瘦巴巴的呀？这是我等了这么久，好不容易才抓来的大餐呢。哎呀，如果只有骨头跟皮，那就不好吃了。听着，等我把你养得肥嘟嘟的再来吃你。格雷蒂，格雷蒂，在你死之前，你都要乖乖的伺候我，快点去提水过来。快吃！再多吃一点！不要！我多吃点！不要！多吃点！应该差不多养得肥嘟嘟的，这是好吃的时候。把手指头伸出来，快点伸出来！是。来。哎呀，闻起来好好吃啊！怎么这样啊？根本都不肥！再给我多吃点，快点肥起来！好。太棒了，格雷蒂，你真行哎！只要有了这些东西，我一定可以从这里逃出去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！来，这些给你吃，吃了就有精神了。快躲起来！哎
艾吉尔，你到底在干什么呀？你是不是故意发出那个吵死人的声音？对不起啊，因为我很会磨牙。什么？小孩子磨什么牙？给我安静一点。是。这个味道是。格雷蒂躲在这里吧！快逃啊，格雷蒂！不行，我的脚走不动了。我就知道，你躲在这里想要……这个是什么？格雷蒂，你这个小家伙呀！我要好好的处罚你！住手！住手！你想对我妹妹怎么样啊？可恶！这只手臂明明就肥嘟嘟的，很有肉。完了！这个家伙居然骗我！油锅里面的油已经烧滚了，烤炉的温度不知道怎么样。我一直点不着。你不要想骗我，格雷蒂。哥哥。这样就行了，格雷蒂。乖一点，格雷蒂，我要先从你开始吃。哥哥，不要！你还不快点自己乖乖的进去？还是让你觉得用炸的比较好。不要！我看整只用烤的比较好。格雷蒂！可恶的艾吉尔！哥哥，小心一点！快逃！不要跑！我的大餐！上帝啊！上帝，请赐给我们力量！哥哥，你看，这里是我们常常来玩的地方耶！真的耶！我们回来了，我们回来了！谢谢你，天鹅。你们两个，爸爸！你们回来了，太好了，真是太好了。妈妈呢？可能是因为他一直欺负你们，得到了报应吧。他不小心被雷劈中，结果死了。来吧，因为下雨了，作物也都结果了。我以后绝对不会再让你们受苦了。爸爸！